7月23日，金星会在狮子座逆行，并会一直持续到9月4日。在占星学中，金星代表爱情、美丽、艺术、社交等方面。金星与人际关系密切相关，包括爱情关系、婚姻、友情和合作关系等。金星所在的星座和宫位，以及与其他星体的相互作用，都会对个人的爱情观和人际关系产生影响。那么这次金星逆行可能会给12星座带来以下影响。白羊座，此时你可能会感到自己的爱情生活有些停滞不前，感觉缺乏激情和创意，可利用这段时间来审视自己的爱情观和恋爱方式，或者考虑尝试一些新的相处模式。金牛座，这段时间你可能会面临一些财务上的挑战，例如支出增加、收入减少或者出现一些意外支出，理性的管理财务，避免过度消费和冲动购物。双子座，这段时间可能会面临与伴侣或者朋友之间的沟通问题，难以理解彼此的需求和意愿，尝试多花时间倾听和理解对方，以建立更加稳固的关系。巨蟹座，这段时间你可能会感到自己的家庭和个人生活出现一些不稳定的情况，例如家庭成员的变化或者生活环境的变化，尝试保持冷静，理性应对，积极适应变化。狮子座，这段时间你可能会感到自己的自我价值和地位受到挑战，需要面对自己的弱点和不足，可尝试接受反馈和建议，学会自我反思和改进。处女座，这段时间你可能会感到自己的身体和健康出现一些问题，需要注意休息和保健，同时也要注意与同事和上司之间的沟通和合作，避免出现误解和矛盾。天秤座，这段时间你可能会面临一些人际关系上的挑战，例如与朋友、同事或者伴侣之间的矛盾和分歧，请尝试保持冷静和理性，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天蝎座，这段时间可能会让你感到自己的创造力和灵感不够充沛，需要学会更好地挖掘自己的潜能和才华，同时也要注意与他人的沟通和合作，以避免因为个人情绪而影响人际关系。射手座，这段时间你可能会感到自己的工作和事业出现一些问题，例如与同事或者上司之间的矛盾和分歧，但要保持自我，不要受外界干扰。摩羯座，这段时间可能会让你感到自己的交际圈子有些狭窄，需要学会更加开放和包容，结交更多的新朋友和同事，同时也要注意与他人的沟通和合作。水瓶座，这段时间可能会让你感到自己的财务状况有些不稳定，需要更加谨慎的管理和支配自己的资产，同时也要注意与他人的财务往来，以免出现纠纷和矛盾。双鱼座，这段时间可能会让你感到自己的事业和工作出现一些问题，例如与同事之间的不和和沟通不畅，你需要学会降低自己的责任心，不要过多为同事担心。好了，以上就是关于本次金星逆行带来的影响，下一次我们来说说太阳换作狮子座之后给你带来的变化。我是静电鱼，关注我，每天都有好运气。